早上我们有来自原厂的客户2台 Toyota Previa 进场检查异音问题，因为他们给原厂抓到的问题，费用都蛮高的，检查一下。那我们检查其中一辆是车门的后方的声音，那经过我们检测以后，是有一个零件间隙过大，那我们更换零件就好了，那可能就花个几百块。那原厂估计大约可能要花5000或1万块的费用，而且整个车门要拆光光。另外一台就是我们现场这一台 Toyota Previa 的，因为进场检查异音，那它的异音我们刚测试了一下，声音是来自方向机柱小齿轮的声音。那因为它给原厂抓的，说整个仪表要拆光光，问题也不一定，也可能都要花好几万块。那马上来检查这台车究竟出了什么问题。另外，我们也看它的维修项目以及检查项目，检查了好几项问题。第一个就是刹车油管的问题，还有后刹车来令片没有了，那我们检查还有一半以上。另外还有漏油的问题，但漏油的问题是因为气门盖垫片腐蚀，所以需要更换。皮带看起来也还好，也不需要更换。所以大家在花钱的时候一定不要看项目就好，一定要彻底检查看看，听技师介绍说你的产品要换，到底出了什么问题，所以要换，一定要先稍微了解一下，不然可能就变成下一个冤大头。那我们现在马上来看我们施工状况，我们看一下我们技师正在拆装气门盖，那气门盖这边已经腐蚀了，所以整个都锈蚀，我们需要更换气门盖总成。那是不是擦的差不多了，整个拿出来的？另外我们来看到室内，因为仪表有声音，原厂说这整个都要拆掉。那我们实际检查是方向机柱的声音，待会我们会拆下来看一下方向机柱小齿轮是不是损坏了。如果损坏了就换这个就好，不用再花好几万块来解决你的问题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台这边已经拆下来了，引擎状况。另外来看一下气门盖，这边都已经腐蚀了，这边都蛮严重的，所以我们会整个气门盖换掉。另外后刹车的部分，原厂检查说刹车皮已经用完了，那里面确实还很厚，超过一半以上。但是它的刹车盘因为有生锈以及磨损的状况，所以我们建议要修复碟盘以及更换刹车来令片。那这位老板听了也觉得很有道理，所以要决定更换。那我们继续施工，更换气门盖总成。那我们选择的零件全部都是日本原厂的 ，Made in Japan， 每个零件都是日本原厂的。永远汽车坚持最好的品质，给你最好的零件，永远是日本原厂的。那我们准备更换气门盖组装完成后，我们使用12磅的扭力扳手进行扭力磅数锁紧，那确保每一颗螺丝都能锁紧，强化它的密合度以及维修品质。另外，我们拆装电子节气门的部分，这些都没有清洗过，厚厚的一层，所以电子节气门一定要拆装清洁。刹车盘的部分我们也修复快完成了，那这是第2次修复，因为腐蚀的太严重了，所以我们重新修复一次。电子节气门清洗过后，里面清洗干净了，就是有拆装没拆装清洗的差别。刹车盘修复后，我们看一下它误差指数，几乎等于0，漂亮。刹车盘在组装的时候，我们先透过德国防锈喷漆做防锈处理，那这边是除锈完成。另外这边我们看一下，这边已经除锈完成，准备安装刹车盘。我们看一下小齿轮，这边都损坏了，它异音就是从这一颗产生的，这是新的，所以省下1万多块了，不用拆装内装了，只要换这一根就好。小齿轮更换，那内部清洗过后，我们透过内视镜检测一下，里面都干净以后，我们再更换小齿轮，里面都很干净了。刹车盘修复完成后，我们安装金属陶瓷刹车来令片，这边安装完成。那这边螺丝我们都有润滑以及做防锈处理。之后师傅这边已经在安装方向机柱小齿轮，那现在已经开始安装了。最后我们会透过喷油嘴清洗剂清洗喷油嘴内部的积碳，以及透过纳米除碳机清洗引擎内部积碳。透过这2样清洗剂，可以将引擎内部的积碳清洗干净，达到最好的效果，让油冷变轻，省油又好开，提供大家参考。以上的叙述是我们透过专业检查之后发现这台 Toyota Previa 的问题点，针对这些问题点的处理状况步骤细节。大家看了如果有不懂的地方或是想要了解的地方，欢迎底下留言，想了解让你发来告诉大家哦。